睛那时候眼睛一张开的时候，哎，一看过去我会奇怪，我的视力就是怎么是重叠的，焦距顿很慢，就是你人已经看到这个，是你东西还在慢慢的晃。而且头其实很痛很晕，就是那时候检查很多吧，然后最后去照核磁共振，然后之后才照那个多发性硬化症。对球队的影响有，因为生病以来这一年当中都疾病的干扰，那在训练跟比赛当中起伏都比较大，但是他的表现就是不放弃。更要努力，因为你在一开始我可能身高比人家高，但是因为我视力上我可能又比人家状况通常来说更低一点，但是你必须要比以前正常的时候更努力才能到跟人家平行。不爱运动的人来说会觉得你只是在从事一项运动，但是以喜欢运动来说，其实你在运动中你每天都是在要求自己，就是你必须要有自律，自律，然后懂得要求自己，那你要自己去实现你想达到的事，你要有付出的行动，你才能越来越好。就是我觉得这也算是一种成就自己吧。